Hello， 巨蟹座的朋友们，大家好，我是 Jane。今天这个影片呢是要给巨蟹座的朋友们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那么一样呢，会有12星座的开场讯息，提供给大家作为生活小贴士的参考，好不好 ？OK 好。首先呢，我感觉最近巨蟹座的朋友们好像呢会特别喜欢听 podcast， 就是会去听一些广播啊。然后呢，我觉得你也会从这个广播的这个过程当中去得到你想要的答案，或者是呢，你会去感觉整个人会好像被充饱电的感觉哈。那有一些人呢，你们最近会去买那个新的耳罩式的耳机，哈，就是可以戴在头上的那一种哈。我感觉你会整个沉浸式，可能也刚好今天的这个设备啦哈，所以呢，你也会沉浸式的在这个享受当中哈。所以我觉得最近呢，如果你刚好有要买耳罩式耳机，或者是比如说你想要去听这个广播节目的话，我觉得对你都会蛮有帮助的哦。OK 哈，好，那第二个呢，要给巨蟹座的朋友们的开场讯息是呢，我感觉这2到3周呢，巨蟹座的朋友们，我不知道是别人送你礼盒呢，还是刚好别人有送喜饼 ，OK 哈，就是我感觉最近你会吃那种小小的像奶油酥饼的东西 ，OK， 所以呢，像那个礼盒啊、饼干啊等等之类，甚至有人会送一些蛮有名的这个就是那种我不知道我这样形容大家懂的，就是那种铁盒哈，中间会一格一格的，就最近你可能会收到这样子的礼物，或者是你会特别去买这样子的小饼干哈。我觉得呢，这2到3周这个东西呢，会让你心中有一点点小确幸的感觉哈，然后呢，也不要管热量了，好不好哈？就勇敢的把它吃起来哈，因为我觉得你吃了之后，你会觉得你那个心情会不一样，好不好？去尝试一下 ，OK 哈。好，那第3个呢？要给这个巨蟹座的朋友们开场讯息是，这2到3周呢，巨蟹座的朋友们很适合鹅黄色或亮橘色 ，OK， 这2个颜色呢，你可以用这个服装配件饰品或者是这个指甲油都可以哈，你是可以自行灵活去做一个运用，因为呢，我感觉这个这种淡淡的这种黄哈，跟有一点亮橘哈，甚至有一些人你们甚至会挑到荧光橘哦哈，就是那种很荧光橘的，就是很有挑战性的这种颜色哈，我不知道为什么这种颜色哈，在这2到3周来点缀你的时候，你整个人会很容光焕发，所以你可以去尝试看看，好不好？你整个人的气色也会看起来不一样。OK 哈，好，那我们就准备来进入到这一次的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啦。在进入今天能量运势牌卡解读之前呢，有一个好消息要来跟大家分享，也就是呢，我们2024年的宇宙小学堂基础养成班的线上试听会即将又要展开喽。如果呢，你想要来学习宇宙法则以及自我成长，希望能够透过自己的力量去转化你的思维，突破限制性的框架以及信念，甚至呢，你想要摆脱这些旧有重蹈覆辙的模式以及习惯，你就非常适合来参加宇宙小学堂哦。那我们这一次的试听会呢，是举办在台湾台北6月9号的晚上8点整。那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你可以来体验怎么样来参与小学堂的课程，以及呢有非常丰富精彩的内容，也都会在试听会来跟大家进行一个分享。所以呢，想要来参加报名跟体验的同学们呢，欢迎你来到影片下方的资讯栏，我都会把详细的资讯跟连结附在上面，给大家作为一个参考。那如果你有其他任何的问题，也欢迎你来信到我们的客服信箱。那接下来呢，就让我们进入到这一次的能量运势牌卡解读。首先呢，这2到3周你的挑战牌卡是星星牌卡，这3组能量牌卡分别是过去、现在、未来的能量场，在我手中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世界是全上6，难怪你很适合这个颜色啦哈。好，那我们今天一起来看看天使跟宇宙有什么样讯息，希望透过我来传递给巨蟹座的朋友们。那请给我一点时间，让我去感受你能量场上面的呈现跟细节。OK 好，请稍后哦哈。好。好 ，OK， 我觉得巨蟹座的朋友们在前段能量场都还不错，后段呢稍微注意一下下。其实我觉得不会偏差太多，就是你现在有什么在做了，或想经营的，或想实现的，我觉得不会偏差太多。等一下我们再把后面这个能量场稍微告诉你一下哈。好，来，首先呢，你的挑战牌卡是星星牌卡，我们把它放在现阶段能量场，等一下一起来做说明。在过去的状况当中呢，你抽到的是宝剑10、钱币4，还有权杖骑士。OK 哈，这3张牌卡在你过去的能量场，其实我觉得很好哈。在过去曾经跟你交手相关状
况、人事物、事件、梦想或目标呢？我告诉你哈，那个很不顺心、很不如意的状况，差不多已经下档了哈，就是不会再演了啦。OK 哈，为什么呢？因为哈，你已经从这个状态当中呢离开了，你甚至呢，你把你的行李都打包起来了。所以我觉得，如果在过去一点点，你有这些不顺心、不如意的东西，我觉得差不多它应该是已经收尾了。你也甚至有些人哈，快一点点的话，你已经 move on 了哈，就是你已经不卡在这样的状态当中了。因为我觉得哈，为什么会这样子的原因，是因为巨蟹座的朋友们，在未来你突然不是在未来哈，我的意思是说，这个状况之后哈，在这样子的未来呢，你为什么会愿意走得比较快？好，或者是为什么愿意走出这个阴霾哈，或跟这个人啊搞清楚这样的状态？原因是因为你这边有一个钱币4，这边有一个权杖骑士，但是这个权杖骑士很特别的是，它是4根权杖在旁边。我觉得你领悟到一些事情啊，这个事情有点像是说哈，不会让我开心快乐的事情哈，我绝对不要碰。OK 哈，如果没有办法让我能够尽情施展的这种领域范围哈，会受到限制的，那也不是我想要拥有的。OK， 还有一件事情，我觉得你开始懂了哈，做人哈要有点底线的，甚至呢，你也会觉得说什么时候该给，什么时候不该给。我觉得你透过这个跟你交手相关中国人数，应该是学到蛮多这样子的课题的。OK 哈，所以我觉得你在拿捏的部分，在行动力的部分，在取舍的部分，我觉得你是做的蛮好的。那来到现阶段这个能量场呢，你抽到的是魔术师，还有 Hierophant， 还有这个圣杯骑士。这边呢，这个魔术师跟这个 Hierophant 象征的意思是说，当你离开这样子的交手相关状况、人事物、事件、梦想或目标，或你要去追求的东西的时候，这个东西变成你的武器了，它变得很强了。所以你现在正在施展你的魔法，想办法让你自己的人生或你的工作或你的感情进阶到下一个阶段了。所以呢，在这个过程当中呢，你抽到了是一个圣杯侍者。OK 哈，这个圣杯侍者呢，唯一为什么我会说哈，其实你的能量场很简单、很单纯，你这2到3周应该没什么事情好烦恼的哈，就是因为这边呢有一个男生，他坐在这个海岸边，就是像那个石礁旁边哈，然后呢，他这边是有一双手，然后这边有一个爱心，这边有一个人飞走啊。这边呢有一只飞天猪，好，那这边呢有一个圣杯在这里 ，OK 哈。我个人会感觉啊，你呢在现阶段这样持续往前走，整个情势稍微往好转的地方去走的时候呢，你唯一会担心的一件事情，就是很害怕你选择这个方向哈，比如说原本这边结束了，你选择这个方向了哈，你在思考你失去一些什么。所以我觉得这是唯一可能会让你偶尔回头的一个状况。就比如说，假设好了，这个公司我跟他拆伙了 ，OK 哈，我不跟你们合作了，我要去找另外一个公司，去面试好了哈。你可能觉得说，哦，这个工作做起来太无趣了，我要找一个可以充满热情、有挑战性的。这个公司可能只能给我这样的薪酬，所以我觉得我要另寻就是出路 ，OK 哈。所以在这样的状况当中，你来到这里哈，我就说嘛，你一定会去找一个比较好的工作，对吧？如果当初你是为了薪水离开，或者是因为这个状态不好而离开，你一定会往上走，你会想办法去得到它的。但是唯一这样子做的事情呢，为什么会说你会稍微担心一下哈？你可能会失去什么哈？所以你偶尔会回头望的时候，就是可能出去找工作了，你真正开始比较了，才发现说，这个东西其实不差，你懂我意思吗？可是就欠缺那什么一点点啊，所以你偶尔会揪着，心会揪着，回头看一下，这真的不好吗？我这样做真的对吗？哈，然后你可能会有这样的状况发生哦 ，OK 哈，但是这个只是一点点，不太多。所以巨蟹座的朋友们，我会觉得哈，这个坎如果出来，这个阻碍或这个心啊，有这个我们这样讲可能有一点点心魔跑出来的时候，我个人会感觉你要很清楚知道，当初你为什么选择从这里离开，或者是你为什么想要换一个方向，或者是你为什么会跟对方有这样的协商。你要很清楚的，这两个是你坚持的东西。那来到这个挑战牌卡这边是一个星星，这个星星牌卡就有点像说，由于这个东西会揪一下、拉一下，就跟你拉着这个星星是一样的。你会有一种像是我在期待，我在祈祷，拜托，请事情按照我想要的发展的方向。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后面会跟你讲说，你就稍微注意这一点就好了，就你不要自己吓自己。好，我的感觉有点像这样，就你自己吓自己，你就有点觉得说，要不要走回头路了，就有点类似像这样的感觉哈。所以来到未来这个状况，你抽到的是隐士牌卡宝剑3，然后还有宝剑5 ，OK 哈，我会觉得在这样的状况当中，如果你有突破这样的挑战呢，接下来比如说我们就继续讲哈，你就是用刚刚那个例子，你去找工作啦 ，OK 哈，找了工作之后呢，你开始才会发现一些事情哈，但是不是说你做的选择是错的，就是有点像说，哎呀，没想到这份新的工作责任很多那薪水可能跟我以前差不多 ，OK 哈，然后呢，在这个时候你就会开始反复去思考说，真的吗？我离开这样是对的吗？我怎么那么笨啊？我怎么会没想清楚就走了 ？OK 哈，所以这就是为什么我觉得你要稍微能够
停下来一下下，因为你要去思考一件事情，你当初离开的初衷是什么？你是要找到热情呢？你是要找到稳定呢？或者是想要有挑战呢？或者是觉得说你一定要坚守什么样的底线呢？这个会在未来的时候会拉着你，所以你一定要特别注意，不然你这边除了这边刚开始有一点点这个挑战没有冲破或者是冲破这个挑战之后，来到这边面临这个问题的时候，你就没有力量把你自己再往前走了 ，OK？ 因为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权杖6，这是一个很好的结果的。所以，如果你在这边滑铁卢了你在这边自己从这个楼梯上面这样子滑下来，叭叭叭叭掉下来那我告诉你你们有可能会往回走的。所以呢，这边我要告诉你，这个权杖6在后面，别人会看见你会得到你想要的这个胜利。所以这个你可能要稍微跟一下下，好吗？巨蟹座的朋友们 ，OK， 好，来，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宇宙验证牌卡 ，OK， 宇宙验证牌卡呢，我会建议你，不管是新朋友或老朋友都可以来看一下，因为宇宙验证牌卡呢会来验证我刚刚所说的这个讯息之外，也会有一些非常重要的一些症结点。会提供给我们巨蟹座的朋友们做一个参考，好吗？好，那请稍等一下我还要再帮你抽出一张牌卡来 ，OK， 来，在过去的状况当中呢，你抽到的是权杖1 ，OK 这个权杖1来验证你未来这个能量场是很好的，权杖4加权杖1这张牌卡虽然是权杖骑士但后面有4根权杖，权杖4加权杖1象征是权杖5，意思就是说你愿意能够从头再来过，这个权杖1象征就是从头再来过，因为这一条蛇象征的是欲望。意思就是说我想要更好的待遇，我想要更好、更有冲劲、更有挑战的这个目标或梦想。OK， 还有一件事，这个权杖1加上权杖骑士象征的是权杖2，意思就是说你必须在这边做出一个选择了，所以这个权杖2犹豫的那就没有了，它被拆开了。OK， 好，那来到现阶段的这个能量场，你抽到是塔牌还有死亡牌卡，所以我才会跟你讲说。你在这里是使出18番样武艺，你想要把你想要的生活、想要的工作、想要理想目标跟关系去经营好它。所以这个塔牌跟这个死亡牌卡同时出现，象征的意思这是一个非常非常巨大的重新的开始，从内心层面也好，从外在的环境也好，从你自己的选择上面也好，都会让你有一种我有一种必须要重新再来过了，我必须要向上爬咯。因为呢，这个死亡牌卡跟塔牌象征的就是你已经在最低的地方了，你没有其他路可以走，你往前走一步都是向上爬了。OK 所以你这边有一个梯子说真的，我一点都不意外。OK 所以在这个向上爬的途中呢，你的挑战牌卡呢，你竟然是2张你的挑战牌卡是星星牌卡跟战车牌卡，还有权杖3。OK 这2张牌卡来验证你这个星星牌卡，很简单的意思就是说，我接下来这个行动这为什么我会跟你讲，你一定要注意，不要让自己困在这个地方。OK 象征的意思就是说，你看你现在有点绑手绑脚了，这个女生坐在这个战车上是拉着这2只花豹的，有点开始绑手绑脚了，你开始有点缩回去了然后呢，这个权杖3是你注意看你已经准备选择一个新的方向，或已经选择一个新的方向，你拿着望远镜在看着前方，你2个都是站在原地停止不动的。前面有没有什么威胁前面有没有什么敌人前面有没有什么坎等我观察一下所以你有点丢回来了你有点缩回来的感觉所以这就是为什么你会抱着一丝希望，拜托请按照我想要的方向去发展。OK 那在未来这个能量场呢，其实你抽到这张牌卡是权杖国王，你这个权杖1被国王拿下，象征的意思就是说，其实到最后你会走到你想要的方向，所以你要扶好这一把权杖，你自己如果都扶不好那我也没有办法了，好吧 ？OK 你这个权杖是从一开始你自己就说你要拿的，所以在未来这个能量场当中呢，你目前看不到可能会迎来事件是权杖6，你的验证牌卡是这 Creator， 所以我才会跟你说，你会创造出来的。你不要担心，你在这边是魔术师的 ，OK 魔术师跟 Creator 其实异曲同工之妙。你在创造你接下来想要的新的生活，而想要赢到这个胜利，或者是吸取别人的目光，这个就是你想要的，你会创造出来的。你看他这么多优雅，在这边创造出他想要的东西，所以我才会说，这个权杖一开始，如果你设定好，你在这边的权杖国王，你就要给自己拿好，好吧 ？OK 好，那接下来呢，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样额外的补充讯息可以提供给我们巨蟹座的朋友们做一个参考来，巨蟹座的朋友们，我会跟你讲你真的这2到3周真的是没什么状况需要你烦恼你就别在那边自己胡思乱想卖欢乐啦OK， 把这个权杖拿好，继续朝向你要的方向前进，了解你自己的初衷，我觉得你就会看到自己的未来。OK 好，来，最后我们来看一下有没有什么补充讯息好，来，你看你可以成为你自己的骑士 ，See， 你自己看。你可以成为你自己的骑士，你不用别人来保护你，你不用别人来给你 guarantee。OK 你这个状态就是你想要攻打什么，你想要去争取什么，你自己就可以去做到的。这个跟这个 creator 是一样的道理的。OK 那另外这张牌卡呢是take control of your own narrative。这个就是为什么我会跟你讲，你千万不要因此受限，你千万不要我跟你讲这个女生她像是一个傀儡，她没有我跟你讲
这就是我刚刚所谓的心魔。你如果把自己卡在那个地方你就变成是自己心中的傀儡你就是你自己最大的敌人。OK， 你就会局限在这里。所以他们要我告诉你一件事情，为什么我会请你在一开始这个开场讯息的时候去听广播？我觉得这个 library 跟我刚刚在读你开场讯息那个能量场很像，你会因此得到你要的答案，你会因此有不一样的想法。所以我会非常建议你最近这2到3周，要么你就去书局走走，要么你就多听广播。我觉得你会得到你所需要的答案，来协助你通过这个关卡，好吗？巨蟹座的朋友们 ，OK 好，好了，那以上这个呢，就是要给巨蟹座这一次的这个双周能量运势牌卡解读。说实在的你这一次的双周非常的短，因为我会觉得没有消息就是一件好消息，所以唯一要克服的是你自己心里的这个障碍。除此之外，我个人会觉得好好的掌舵，把握你要去的方向，我相信你接下来会变得不一样，好吗？巨蟹座的朋友们 ，OK 哈，好了，那以上这个就是要提供给你的参考讯息，也非常感谢巨蟹座的朋友们来收看我的影片，也希望你们会喜欢。